我们天津有一大群小伙伴都特别喜欢你，是吗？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问他们好，问他们好。你这今天来了。哎，大家伙早喽！8月4号星期一，又是新的一周，5点20还不到就出来了。今天是一个35公里，前30公里跑渐加速，最后5公里冷身。第一个5公里5分到6分，跨度比较大。第一个5公里算热身，然后每5公里一个速度增加。第二个5公里从4分50到5分，第三个5公里从4分40到4分50。第4个5公里从4分30到4分40，第5个5公里从4分20到4分30，第6个5公里就是第25公里到第30公里是3分30到4分，然后最后呢是设定的按气圈键结束。这是今天的训练的计划。我本来其实想的是40公里，这前35公里渐加速，但是确实这夏天的天气太热了。这次的备赛跟以前不一样，悉尼马拉松其实我是会有70-80%的认真程度，虽然不是目标赛事，会有70-80%的认真程度，因为毕竟是第7场第7颗星。当时还跟大家开过玩笑说，看看那也许我是第几个冲过终点的，已经拿到过前6颗星的，我就是第几位拿到第7颗的人，如果不算去年年龄组的话，对吧？所以今天悉尼还是想跑得稍微舒服一点。其实你努力训练和准备，就是想比赛的时候跑得舒服一点，不耽误那个旅行后边的游玩，是不是？而且这次有一些特殊，是从北半球去南半球，从夏天一下变冬天，也就是说我们其实不像应对秋天的比赛，在比赛前半个月1个月已经开始不那么热了，现在这儿还是酷暑，所以就只能是35公里的了。已经搜好星，看看今天的补给。这是冻的硬邦邦的，你们看啊，真的是硬邦邦的。这是外盛的有糖电解质，这是后半段喝。然后这个呢是无糖电解质，是水，就是凉水还是液体。我看看这一会儿到大阪城以后会变成什么样。然后补给是带2个能量胶和1个麦盛的液体电解质，能量胶2个加起来是200千卡，这2壶水加起来可能，我想想啊，40多50千卡，250千卡的补给。走，最后一组，刚才过来喝了个水，那2壶还有最后这一点儿，准备最后一个5公里，比刚入夏跑这个课表更累了，现在有点跑不动了。最后一个5公里要跑进4分，现在身体的感觉是马拉松差不多35公里的样子。最后一个5公里，2个能量胶1个电解质，2壶电解质水，到现在所以跨到南半球参赛就是一下从盛夏到冬天，这是第一次。但平常这个体感应该已经340了。这种就是最后这2组会非常有效果，而前面那个渐加速是让你不知不觉把强度顶上去，然后不知不觉让身体消耗。这耐力项目有的时候是要练身体在不充盈的情况下怎么去行与不行。就像能量胶100千卡，对我来说2公里就用完了，并不是说能补回来，而是说让你身体永远在那个行与不行的边界慢慢往下掉，同时
你在掉的过程中不断的更使劲儿，维持住你实际的表现不掉，无论是肌肉还是心肺系统。以后应该给能放音乐的手表这么一个功能，配课表的时候哪一段哪一公里切哪首歌，能这样设置就了不起了，对不对？好主意吧。第1公里3分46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当做马拉松那个配速来跑，如果能坚持下来就算很成功了，毕竟不是比赛。第4公里3分43，好，最后几百米。最后一个小坡，平静平静，勇敢。3分42，这5公里平均3分42应该是比冬天的时候慢10秒、9秒差不多。回头看看冬天这个课我能跑多少，走几步慢跑回起点。现在心率175，刚才最后的时候应该182以上。大家可以看屏幕上心率的变化，现在估计要30摄氏度以上了，体感应该在35左右了。现在咱们屏幕上那温度是手表实时的，是气温，不是体感。这地被晒的温度特别高，还行啊。从5分以外开始，一直到3分40多，5公里一个变化。除了
第一个和第二个5公里之间，还有最后2个5公里之间，中间都是每5公里快10秒。另外2个都是配速下限要快20秒，就是最慢的，差不多，略微有一点点差异，不重要。就这种跑，其实你细节到几秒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能不能按照逻辑完成。逻辑就是在最后一个5公里来临之前，把自己的身体练到差不多像全程马拉松比赛到至少32公里之后的感觉。那有的小伙伴说，那前面只有25公里啊，怎么能多出那些呢？而且强度也不够。对的，但是全程马拉松的准备，就比赛的准备和这个不一样的。比赛的准备是认真的早餐，认真的前2天的饮食、休息和训练。像这种就是不能说完全不期而遇，但是不能是有长期准备的。你看今天是周一，周六的时候我们是一个15公里的配速跑，最后冲刺，最后都冲到3分40了，对不对？很极限了。然后昨天是休息日，大概轻松跑了一点点。然后今天就是这个，我看到观众了，刚才遇到一次。你好，来旅游吗？来旅游，能跟你合个影吗？可以，但是我要走2步，我实在是跑不动了。我刚完成课表，你要不介意，我们可以走2步。从哪里来？中国，上杭州。哦，小伙伴们，太巧了。从哪里来？天津。天津，可以。我找个合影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兴奋死！我们天津有一大群小伙伴都特别喜欢你。是吗？谢谢你们。问他们好。问他们好。你这时间来了，还怕太晚了呢。要是平常应该是我已经离开了。今天跑得太长了。我们刚才在那个地铁上，没事。然后在地铁上的时候还看了你介绍大广城公园跑步的那个路线。刚到吗？你们？刚到。行，一会儿咱们往那边带你一小车。我说完了，没戏了。你们住在哪儿？这次？中心。对。OK， 那不近呢。还好，其实一开始想跑过来的。哎呀，太开心了！开心。一会儿马上发到我们群里。可以，小伙伴们，待会儿再聊啊。哎，小伙伴们，8月4号星期一，新的一周，训练结束，冷身5公里回来。今天整体35公里的平均配速是4分49，从5分开始，最后到3分40收尾，最后5公里冷身。这5公里就轻松跑，大概也在5分多钟吧。又买了个水，灌了1壶。今天3壶水。第1壶是无糖的电解质，第2壶是有糖的。第2壶那有糖的是昨天晚上就搁冷冻里了，冰箱，然后冻了1夜。今天早上拿的时候还是一冰坨，差不多到我喝的时候已经全化了。然后咱们接着这个话题说，就像这种训练不能像马拉松那样特意准备，所以你也没有马拉松时候比赛时候的身体状态。但今天我这种长距离训练，我不完全空腹，我大概吃一片白吐司，可能有120千卡，一杯纯咖啡，4点起的床，吃完可能4点半，然后各种准备卫生间什么的，5点15出的门，5点20起跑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然后过程中呢，2个100千卡的没有咖啡因的能量胶和1包那个液体电解质，然后2壶水。这2壶水没有糖的那个电解质冲剂是没有热量，0千卡，然后有糖的那个是40多千卡，等于2壶水一共是40多，差不多。运动中的补给是240，抱歉。之后这瓶水是那711的无糖的那种碳酸水。今天没有买那个乳酸菌的，买的是维生素的。然后这种训练完了之后，其实糖和蛋白质正常补充就好，就正常吃早饭，回家吃早饭。然后呢，今天上午的时候呢，可以增加吃点水果，或者有家里有维 C 的吃个维 C， 多喝水，就这样就行了。赛前这种长距离，为什么我不建议赛前3周以内再去进行？
就是因为这种长距离其实是有风险的。每一次这种强度之后，你会有那个免疫的窗口期，这段时间你的免疫力会下降，因为你身体的大多数的能量都调动去修复你的训练损伤了。那这一般我像早上晨跑，我不通勤还好，我通勤比方我去挤个地铁或者怎么样，也许就有可能生病轻微，哎。但是我的经验是，就算这种完了之后，你可能有点突然觉得嗓子疼，或者有点打喷嚏，不会很严重，1-2天、2-3天就过去了。但是在赛前会影响节奏，而且你赛前还有心理的紧张，所以我一般就是赛前1个月，3周到4周的样子。你看今天是8月4号，比赛是8月31号，在这之后这20多天我就不跑长距离了，就至少不跑25公里以上了。然后就是做短距离的强度课了，短距离的强度课像周3那种或者像周6那种，就不会有我刚才说的那个问题，或者我刚才说的那问题的几率会很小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所以在没有特殊准备、没有比赛补给的情况下，差不多我的经验是，我的这个水平到25公里左右，就有了全程马拉松30以后的感觉。然后最后的5公里为什么要跑到马配，也是因为要找到那种就是它不像跑阈值，或者不像跑半马，或者我们那种间歇长间歇，而是说找到那种你还能稳定输出的5公里的感觉。就是那5公里跑完我是很累，我得走2步，但是如果我不走，我说后边还有一个5公里，可能也还行，慢2-3秒的样子，可能也还行，差不多就等于相当于你马拉松跑到了40公里的感觉。今天完成那30公里的时候，就特别合适。你马拉松赛后的感觉就是，怎么突然一停下来就不能跑了，就不想跑了？其实不是不能跑了，差不多就是这感觉。马拉松最后的冲刺和半马10公里、5公里场地赛这种完全不一样。半马那个完了以后是真的一步都动不了了，5公里那完了以后不躺下就很不错了，就5000米。但是全马完了之后，其实还能蹦蹦跳跳。但是你想，你还能再快吗？可能有难度了，因为每个人，就算专业运动员，他再有教练给他心理的安慰和鼓励，其实他也是在赛场上有所保留的。好吧，今天能偶遇3位观众，特别开心。今天真的特别有缘，我平常不会到这个时间的，平常差不多1个小时之前就结束了。行，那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